70岁圆华近年减产，去年他在 Marvel 首套华裔超级英雄片《上戏与十环帮》传奇演出令人眼前一亮，其后就淡出幕前，在加拿大同家人过悠闲退休生活。早前有网友晒出在家国偶遇圆华合照，圆华西装骨骨打扮，虽则素发皆白，但面色红润，相当健朗。原来袁华近日以低调回港，更同一班老友相聚拜年。香港动作特技演员工会年初七举行新春团拜，会长钱嘉乐、荣誉会长袁和平爱、袁华都有出席聚会。杨盼盼晒出合照，袁华戴上鸭嘴帽、黑色上衣同牛仔裤，难掩 fit 爆身影，丝毫无老态。